这财团之间呢，啊，当然竞争也是非常激烈。啊，像尼克松啊上台以后呢，他做了一些事儿，具体我还不太了解啊。他做了一些事儿，危害了一部分财团的利益，啊，得罪了一部分财团，结果呢，他那水门事件呢被揭发了。所以在这个事实上呢，就说明这个美国在资产界内部还确实有民主的，他要非法呢就被他治，对吧？啊，说起来是狗咬狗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他为非法还是要治的。但是这个不是那么简单，不是那么简单。至今这个肯尼迪被刺杀以后啊，这个谁到底杀死的也查不清。他们联邦政府组织了很多调查团，很多调查机构，调查来调查去，调查不出结果来。调查出是什么人呢？这个人就被暗杀了。调查出别的东西呢？别人又被暗杀了。所以这东西很奥妙，很奥妙。所以他这个法治啊，这范围呢也是啊，法治范围到底怎么样？我现在还没搞清楚。他那个法治在什么地方呢？这政府和这个资本家订货，比如政府订军事订货，啊，一些建筑材料了，一些这个军服了，这方面订货，他要求的是人人平等，什么就是哪家有钱，哪家能出的最低的价格，他要给哪家订货。但是呢，这里边后门啊舞弊的非常多，啊，因为他这是在资本家他不讲走后门，但是在政府里边他讲走后门，讲得很厉害。啊，你说你给一个这个人事科啊，相当于人事科的人啊，给他一点烟，给他酒，带点点心，说把你的雇上了，那不那么容易，因为他是掏他自己的钱，增加自己的钱，你走么后门他不干。但是政府里边官员呢，给了他点一些竞选经费啊，让他下回再当选，干点什么东西，他呢就给你订货的时候，他照顾你的公司，啊，这方面是揭发了好多事情。美国这么资本主义有200多年了，它这个法治啊非常发达，啊，就我看到一个，我有个朋友一个律师啊，他那个书屋子里边就是净是些书，就是法律书啊，就定的那个这么多年积累起来的法律条文，不说别的，就说费城，就说宾夕法尼亚州的，那摆了满满一书架的，里边条文多如牛毛。所以一般人老百姓呢，没学过法律啊，不懂呢，是很不容易为自己辩护的。律师呢起个很重要的作用。你一般干什么事儿，你都不知道是不是犯法的。你不犯这个法，你犯那个法，法多了。